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跟你分享简单美味的炒花蛤，可以在里面加点清水，加三勺盐，让它吐沙半小时。锅中下油，下葱姜蒜、干辣椒、干花椒，中小火煸出香味。来点豆瓣酱，炒出红油。花蛤洗净，倒锅中，加啤酒淹没食材，蚝油、陈醋。调味不需要加盐，已经够味了哦。你随手点个爱心，对我帮助挺大的，谢谢啦。认真讲解美食教程，主页每道菜都很详细，点我头像旁边的加号就可以收藏啦。起锅前淀粉兑水勾一下芡，来点葱段点缀。学厨艺其实很简单，只要你勤快，没有学不会。你要是流口水了，记得告诉我呀。抖音。